人类真能战胜病毒吗？白菜，这几年大家都被新冠病毒折腾得够呛，那人类历史上还有过哪些可怕的病毒呢？历史上曾经发生过很多次可怕的病毒危机，比如在14世纪席卷了欧洲的鼠疫，感染了鼠疫的人体温会一下子飙升到39度，剧烈头痛，浑身无力，呼吸困难，淋巴结发炎导致极度肿胀。在病毒充斥全身后，患者的皮肤广泛出血，手脚坏死，死亡后的尸体还会呈现出一种紫黑色，所以鼠疫也被人们称之为黑死病。当时的人找到什么有效的治疗方法了吗？由于当时的科学水平落后，人们迷信无知，所以那些信奉上帝的教徒说是由于人类的堕落引来的神明惩罚，是上帝之鞭。神父们也用尽了各种方法来请求神的宽恕。还有人把黑死病归结于是犹太人的邪术，愚昧的群众甚至杀死了至少1万人以上的犹太人。但是这些措施都没有获得任何的效果。著作《十日谈》里描述过当时的场景，城市成了人间地狱，行人在街上走着走着突然倒地而亡，待在家里的人孤独地死去，在尸臭被人闻到前无人知晓。每天每小时大批尸体被运到城外，最终这场病毒造成了大约1亿人左右的死亡，让欧洲的人口减少了1/3，死亡率高达30%，致死规模甚至和第2次世界大战都差不多了。后来的人们终于意识到了不能再这样下去了，所以通过研究逐渐发明并采用了诸如隔离、群体免疫等等的办法，最终才让疫情得到了缓和。那历史上还有比这更可怕的病毒吗？还有一种叫做埃博拉病毒的致死率更加可怕。这种病毒于1976年在苏丹南部和刚果金的埃博拉河地区被发现，之后多次爆发。这是一种能引起包括发烧、恶心、呕吐、全身酸痛、体内体外出血等等的烈性传染病病毒。埃博拉病毒的可怕之处在于，除了骨头和肌肉外，它对人体任何其他组织或器官都一视同仁地加以全面的侵蚀和扫荡。人在感染了埃博拉病毒后，就如同中了化骨绵掌一样，全身由内而外的溃烂。埃博拉病毒还分为4个亚型，其中苏丹型的致死率在53%左右，而扎伊尔型的致死率居然高达90%。1976年，这种病在苏丹恩扎拉造成284人感染，151人死亡；在2000年的乌干达造成425人感染，225人死亡。2014年再次在西非爆发，最终造成28512人感染，11313人死亡。人类在历史上也还和很多种病毒进行过斗争，比如有着死亡率约30%的天花病毒。15世纪末，欧洲人将这种病毒带到了美洲，导致当地的原住民在100年间由2000万减少到不到100万人。还有在1918到19年爆发的西班牙流感，据推算，这种病毒造成全球约10亿人感染，2500万到1亿人死亡。由于生病的人太多，甚至这还促成了第1次世界大战的提前结束。此外，像 SARS、登革热病毒、马尔堡病毒等等，也是人类历史上出现过的可怕病毒。那病毒这么厉害，人类凭借智慧能够战胜病毒吗？在人类大规模接种疫苗后，在1978年的英国出现了最后一名因为天花而死的人，但他是从实验室里感染，而不是在自然界。在那之后，世界上就再也没出现过天花的案例。到了1980年，世界卫生组织宣布，人类已经彻底消灭了天花病毒，这也是目前唯一被人类消灭的病毒。不过，病毒在地球上存在了40亿年，历史比人类要长得多，到现在仍然遍布每个角落，永远都不会与人类分开。而且病毒在入侵细胞后就能复制出上万个病毒来，人类研发药物的速度很难跟上病毒的繁殖和变异速度，所以想把病毒彻底消灭几乎是不可能的。但病毒也绝非不可战胜，有些病毒入侵人体可能会引发可怕的疾病，但人类也毕竟繁衍了几十万年，体内的细胞每天都在跟无数的病毒做斗争，免疫系统也在不断的更新。可能最终的结果就是人类无法消灭病毒，但能有效的抵抗它，而病毒也未必能真正的灭绝人类。但在这过程中，还是会牺牲很多抵抗不住的生命呢，真是两难啊！今天就先这样吧，大家还知道哪些可怕的病毒呢？欢迎留言告诉我哦。